儿童经典诵读，由北京育龄童儿童教育研究中心、北京师范大学古代文学研究所联合制作。笠翁对韵，上卷。一冬，天对地，雨对风，大陆对长空，山花对海树，赤日对苍穹，雷隐隐，雾蒙蒙，日下对天中，风高秋月白，雨霁晚霞红，牛女二星合左右，参商两曜斗西东，十月塞边，飒飒寒霜惊戍旅，三冬江上，漫漫朔雪冷渔翁。河对汉，绿对红，雨伯对雷公，烟楼对雪洞，月殿对天宫，云爱戴，日同盟，蜡鸡对鱼棚，过天星似箭，吐破月如弓，一旅客逢梅子雨，池亭人意偶花风，茅店村前皓月坠林鸡唱韵，板桥路上清霜索道马行踪，山对海，画对松，四月对三公，宫花对禁柳，塞雁对江龙，清暑殿广寒宫，石翠对啼红，庄周梦化蝶，吕望照飞熊，北有当风亭下扇，南连瀑日省东烘，鹤舞楼头玉笛弄残仙子月，凤翔台上紫箫吹断美人风。